这台车真的是修不好了。我这20几年的维修经验派不上用场了。现在呢，我也已经不知道要从哪里下手。如果你们没有看到我视频后期在更新的话，也不用再催更了。说明呢，我也对修宝马已经没什么信心了，能选择暂时的休息一下，退隐江湖吧。这是一台从深圳开了800多公里来厦门找我做检修的一个宝马 M4。粉丝小哥呢，因为喜欢玩车的缘故，在一次下赛道的时候，不小心发生了甩尾的事故，车头的右前脚撞到了护栏，右后脚也甩尾撞上了。拖车到了深圳一家维修厂，因为车子太过新款，很多配件都得从国外订回来。修了2个来月，花了10几万才修好的。修好之后，每一次车子开到了105码，方向盘呢也开始会发抖，返修了几次也都没有修好。据小哥说，他已经把深圳一些比较出名的、比较大的维修厂都试了个遍，也去过了几家的4S店，钱没有少花，问题都没有得到有效的解决。看到了我10月18号的视频之后，他特别的激动，和我说我可能是他最后的希望了。于是呢，安排好了时间，安排好了行程，就开了过来。然后自己呢又坐动车回去深圳工作。在试车的过程当中，车内呢明显在花闷，手放在拉把上面都能够感觉到明显的震感，震感是右前方或者车子中间发出来的。试完车回来，这个震感还是比较奇特的，因为它是在高速，并且是在特定的速度之间，所以可以排除的是发动机部分的，还有就是变速箱这个问题，它可以排除掉。那么会有可能引起这样的震感的，就会有轮胎、钢线、轮心轴承、半轴、混动箱，再有就是后传动轴了。看来方向是有的，可是在后面的实际的操作过程当中，根本就没地方下手。轮胎和钢线，小哥在来厦门之前就换了一套全新的，故障呢依旧。那么我们只能试试轮心轴承吧。我们把轮心轴承要给它拆下来。轴承也拆下来检查过了，也没有发现有明显的问题。那需要去更换轴承的话，也订不到配件，都是要从国外订货的。因为只要是车太新款的，也没有拆车件，从国外订货的话，大概要2、3个月左右才能够到。也咨询过了吉老师的团队。那我是厦门这边的一个修宝马的那个明哥，我们也在做抖音账号嘛。然后想跟他请教一个宝马的一个专业知识，就是我们现在也修了一台 M4嘛。之前看你们有一期视频，不是有在讲到说用那个底盘探测仪之类的，有用过一套 Pico， 但是那个设备要10万多。哦，那套设备都10万多了是吧？对，那是 Pico 嘛，有一套 Pico， 你也知道的。也只有北京店才有。只有北京那边才有哈。对，北京那边还是拉法，有一个拉法名车的。找拉法名车他们借的是吧？对，我还不知道他们借不借进来。好，明白。那行，那好，谢谢哈。有问题你再打电话好吗？好，谢谢。哎，好，拜拜。本来是想从他那边借一套探测仪，但是因为这套探测仪也不是他们的，是拉法名车那边的，那一套探测仪要20几万，厦门也拿不到这样的探测仪。我们现在先去把这个车子的做一个道路力测试，检测一下它的抓地力以及这个倾角的问题，因为主要考虑还是在事故本身会造成很多后遗症，先把这个先排除掉吧。排除掉，如果不行的话，再来检查一下其他的别的东西了。找到这里为零。为
0是啥意思啊？高丽的数值越低越好。越低越好的。对。等于说这条之前做得很好。对。现在这台车也进入了比较尴尬的境地，也不知道要怎么办了。也问了董哥，目前也没有一个比较好的一个解决方式。粉丝小哥呢，他也帮我找了很多的资源，在深圳的宝马行里面也问了很多的车友的经历，但是最终我还是选择放弃吧。可能跟我的能力、经验还有设备都有很大的关系，只能深深的跟这位小哥说一声对不起，让你失望了。之前的所有的检查费我们也不收了，以及加了2箱的油钱我们也不收了。准备把这个车再开去加油站加满油，让小哥能够顺顺利利的开回深圳。如果我能够再找到合适的探测仪的设备的话，小哥也还没有在查出这台车问题之前，如果小哥愿意的话，希望我能够把这个问题给他处理完，也了了我自己一个心愿。同时，如果镜头前面的老铁也有比较好的一个解决方式，也希望你能够在评论区留下你的宝贵意见，谢谢。